终于知道男生为啥听不出夹子音了，这角色一兑换我也听不出来呀。我会等枯树伸出芽，开出新的花，等着阳光刺破黑暗，第一缕朝霞。我会等一场雨落下，把回忆都冲刷，再与你一起去看外面世界到底多大。而这位小伙非常悬溺，一开口想推给闺蜜，可当她夹起来，脸都跟着帅了。我主张置之不了就放人，这欲望与绝望之争。好夹。别问他只喜欢我们，临走呢还随手关了他，甚至连弹键字都没想到，自己演唱《一千年以后》只是换了个表情的功夫，歌曲就甜度翻倍了。因为在一千年以后，他没笑，他没笑，你没笑，再给你自己机会一遍。因为在一千年以后，世界早已没有我。要你笑没有，要你夹子音。但要说乐坛歌手里的顶级夹子音，人在东北，歌在台北的王苏龙绝对申请出战。一直说我有口音，但我这合计我也没有口音呢。这一颗苹果，等你从门前经过，送到你的手中帮你解渴。我说的难道不是普通话吗？周深版达拉崩吧，其中的小女孩音真就是甜而不腻。王姑娘是最危险，世间是最勇敢。不过有时夹过头了，可能会让身边的兄弟心里不适。王铮亮朱之歌一开口，王栎鑫和陈楚生都想好了怎么拉黑他了吧。猪一个鼻子有两个口，但貌似对你还挂着鼻涕妞妞。猪你有着黑漆漆的眼，望呀望呀望也望不到边。好，哥哥你是认真的吗？